酒店外突然迷雾四起，就在众人一脸蒙圈的时候，一具死尸从天而降，围观的人们猝不及防，被吓了一跳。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这是什么情况，周围突然冲出来一大群蛇，他们像是带有目的性的一样，直奔着人群而来，咬住人就不撒口。一时之间整个酒店都乱了套，这一群蛇到处乱窜咬人，人们死的死，伤的伤，幸存的人只能狂奔回酒店内锁上大门。没过多久，一个女人跑了过来，向里面的人求救，大堂经理刚要开门，女人就被一根巨长的舌头拽了回去，紧跟着一条大蟒蛇尾甩过来，直接打碎了酒店的大门。门口的小蛇见状纷纷爬了进来，开始攻击里面的幸存者。紧跟着几条蟒蛇出现在人们面前，这里已经完全陷入了混乱，蛇群游走在酒店的各个地方，见人就咬，这是一种报复性行为。这家酒店提供蛇宴餐厅，老板大量捕杀蛇，最终激怒了蛇群，这才招来报复。不过事情远不止这么简单，这家酒店的老板背地里还在拿蛇制药，他抓捕了大量的蛇用于实验，结果导致了这群蛇的变异。一段时间前，老板意识到这群变异的蛇不再适合实验，于是便下令让工人将他们全部杀害。只是他万万没想到，蛇不仅没死，反而逃了出来，那个制药的工厂早已被他们攻陷，工人全都死在了这群蛇的口下。现在他们是特意来向其他人类展开报复的，谁都没料到出来度个假竟然还能遇到生命危险。我们的主角是这一家三口，丈夫阿伟与妻子刘文的感情出现了问题，女儿果果最大的心愿就是他们俩能和好如初，阿伟也希望能挽回这段感情，毕竟他和刘文之间没有出现谁对不起谁的情况。可是阿伟的计划还没来得及实现，就遭到了蛇群的围攻，汹涌的人群冲散了他们，阿伟在慌乱中被推到墙角摔晕了过去。等他醒来的时候，看到面前有一条蛇正虎视眈眈地看着自己，还好阿伟眼疾手快，他快速抡起一旁的雨伞，三下五除二的便将面前这条蛇扔下了楼梯。之后他在拐角处遇到了一对母女，对方恳请阿伟帮忙，但他现在一心只想找到老婆孩子，更何况那个女人被毒蛇咬伤了，阿伟救不了她。可对方却说自己知道大部队在哪里，于是阿伟便带上了这对母女，想去大部队看看能不能找到老婆孩子。另一边，幸存的一部分人躲进了一个相对安全的房间，老板也在这里。没过多久，阿伟敲响了房门，老板死活不让开，说万一外面有蛇怎么办？还好保安心地善良，不顾劝阻打开了门。就这样，那对受伤的母女得救了。阿伟环顾四周，并没有看到刘文和果果，意识到妻女都还在外面，他担心的不行，执意要出去寻找。其他人见状也没有上前阻拦，只是在阿伟离开后默默挡住了大门。来到电梯，他非常倒霉的又遇到了蛇，不过幸好这一次阿伟带了武器，而且只有一条蛇他能应付得过来。突然电梯发生故障，开始飞速下降，阿伟失去平衡摔倒在地，旁边的蛇想借机攻击他，结果被甩飞了出去。就在这时，电梯停止了下降，阿伟连忙掰开电梯门爬了出去，后面的蛇本想追上来，结果电梯冷不丁的开始运行，瞬间将其切成两半。阿伟心有余悸的捏了把冷汗，然后开始挨个房间寻找妻女。与此同时，刘文正带着果果躲在一个墙角里，突然外面响起了撞门的声音，母女俩被吓得大气都不敢喘，眼睁睁看着一条大蟒蛇闯进来，开始在屋内游走，搜寻要攻击的目标。好在他们俩躲得比较隐秘，蟒蛇并没有注意到这边。但是就在他要离开的时候，果果的手表突然响了起来，瞬间引起蟒蛇的注意。眼看情况危急，刘文第一时间跑了出来，希望能牺牲自己保全女儿，但是果果也跟着跑了出来，大蟒蛇怒吼一声冲向了他。万幸阿伟在这时及时赶到，他用一根铁棍怼开了大蟒蛇，并直接将其推出窗外，大蟒蛇摔下高楼，最后跌落而死。阿伟成功救下了自己的妻女，三人相拥而泣，享受着劫后余生的喜悦。之后他们准备一起离开这儿，只是阿伟不知道这里还藏着其他几个幸存者，刘文和果果想带着他们一起走。阿伟虽然有些不情愿，但架不住老婆孩子的央求，最后也就同意了。可是几人刚走出没多远，就遇到了另一条大蟒蛇，他们只能飞速钻回屋里，然后锁上门。眼看着直接走大路肯定是行不通了，阿伟一番思索后突然想起窗外有一架升降梯，他们可以坐着升降梯去跟大部队会合，毕竟人多力量大嘛，待在人多的地方总会相对安全一些。但是这个房间距离升降梯有一定的距离，他们得贴着墙面爬过去，稍微一个不小心就会摔下去，落得个粉身碎骨的下场。阿伟叮嘱大家不要往下看，不要被恐惧影响了心智。最终他们成功抵达了升降梯，可是升降梯刚运作没一会儿就短路了，几人被卡在半空，而且非常不幸的遇到了蟒蛇。幸好他们就在幸存者基地的楼下，阿伟举起果果让他用玩具敲打楼上的窗，
窗户，成功引起了大家的注意。最后在大部队的齐心协力之下，阿伟等人被接二连三的拉了上去，但是他们还没来得及松一口气，蟒蛇就直接盘旋在了高楼上，开始胡乱进攻，整栋大楼都在摇晃不止。幸好蟒蛇因为一直进不来，最终选择了暂时撤退。事后一名医生开始检查伤员的伤口，他们很多人都被毒蛇咬伤了，包括刘文。医生说现在最好的解决方法就是找到相对应的抗蛇毒血清，但是这很困难，因为咬伤大家的毒蛇都是变异过的品种。很快有人在房间里找到了蛇药工厂的部分照片，保安大哥说自己的妹妹在那里上班，不过这个工厂非常神秘，除了内部员工外，所有人都不得随意进出。事到如今，阿伟已经猜出这次的灾难肯定跟女老板有关，于是他上前一把掐住老板的脖子，对方也没有狡辩，索性承认了自己的所作所为，并表示会让自己的秘书带他们去拿抗毒血清。临走之前，老板在秘书耳边嘀咕了几句，之后许多幸存的人都自告奋勇的要跟着阿伟一起去拿血清。血清的存放位置就在地下密室，那里有电子锁，所以他们要先去配电室打开电闸，如果走常规路线的话会比较慢。保安对整栋大楼的结构比较熟悉，他觉得可以走消防通道，那里离着配电室能相对近一些。就这样大家纷纷告别亲人，出发前去寻找血清了。路上那个医生告诉阿伟，几年前他们研究所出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蛇毒，为了确认这种蛇毒的源头，医生也是奔走了各个地方，没想到今天居然在这里遇到了。他通过研究发现，这群变异蛇是有群体意识的。正说着话，前面突然出现一大群小蛇，吓得几人立马加快了速度，最后成功逃离此处，来到配电室。拉开电闸后，盘旋在外的蟒蛇瞬间被亮眼的灯光所刺激，他突然收紧身子，又让大楼颤抖了起来。与此同时，配电室的众人一抬头，发现上面密密麻麻的全是毒蛇，随着大楼的摇晃，他们全都掉了下来。眼看情况不妙，几人也只能拔腿逃跑，好在是有惊无险的离开了。秘书带着他们一路来到洗衣房，并在内部找到了通往密室的暗门。保安大叔在这里工作了很多年，还是第一次知道洗衣房里有这样一个地方。走着走着，秘书突然停下了，让大家在外面等着，自己去拿血清。阿伟立刻警惕起来，他担心秘书要耍诈，对方无奈之下便表示可以允许一个人跟自己一起进去。就这样，医生跟着秘书进去拿血清，其他人则等候在外面。医生查看过血清后没有问题，便开始装包，而秘书则鬼鬼祟祟地打开了另一个保险箱，那里面是老板的金银珠宝。他悄悄将一部分金条装进了背包里，然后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带着医生离开。殊不知刚刚的一切都被一个贼眉鼠眼的男人看在眼里，血清拿到手后大家便离开了，只有他悄悄留下来准备偷拿几个金条，结果被保安大哥抓了个正着。最终男人做了一番心理挣扎后，还是把金条放下了。他虽然穷，但是还没到偷东西这种恶劣的地步。男人刚准备跟着大家一起离开，身后却突然来了一条大蟒蛇，这个时候再想上前施救就已经来不及了。大蟒蛇怒吼一声，口中喷射而出的唾液让男人睁不开眼，就这样他不幸遇害。其他人顾不上太多，只能带上血清继续逃跑，毕竟还有很多伤员等着救命呢。然而他们没跑出多远就被大蟒蛇给拦了下来，秘书这会儿已经被吓破了胆，目瞪口呆的站在原地不知所措。眼看大蟒蛇就要发起进攻，医生一不小心摔倒在地，还好保安大哥及时出手帮助，抡起一个桶套在蟒蛇头上，然后拽起医生拔腿就跑。他们躲进了厨房，贪生怕死的秘书先一步跑出去，然后锁上了唯一一扇后门落荒而逃。阿伟等人联合撞击，愣是撞不开这扇门。此时屋外的蟒蛇已经开始蠢蠢欲动，准备闯入进来了。眼看跑是没地方跑了，幸亏厨房够大，他们可以找地方躲起来。几人分散开，躲在不同的地方。很快大蟒蛇闯了进来，他并没有发现阿伟等人，于是在吃了厨房的肉后便离开了。阿伟等人这才敢走出来，他知道大蟒蛇一定不会善罢甘休，所以肯定不能从正门走，必须得想办法打开后门。只不过还没等大家想到办法，大蟒蛇突然杀了个回马枪，打了几人措手不及。好在大家齐心协力，谁也没有独自跑路，而是纷纷选择了和大蟒蛇正面硬刚。秘书这边正一边往幸存者基地赶，一边碎碎念说是老板让自己在半路甩开其他人的，要怪就怪他，不能怪自己。其实说到底，秘书这个人也不算太坏，他看着满地的尸体突然就心软了。最后秘书跑回了厨房，打开后门让大家离开，可队伍中的厨师师傅知道必须得有一个人留下来断后，否则所有人都没有办法离开，于是他主动选择了留在厨房并锁上了后门，好让大家安心离开。而厨师师傅自己则死在了大蟒蛇的口下。
其他人顾不得伤心，只能先返回幸存者基地。医生把抗蛇毒血清给伤员们一一注射好。经历过这一趟生死之旅后，阿伟和刘文的感情重归于好，大家一起相安无事的度过了一个夜晚。第二天一早便看到了赶来的救援直升机，可是直升机转了一圈就走了。这时阿伟突然发现女老板和秘书不见了，原来这架直升机是女老板叫来的，她准备丢下所有人带着秘书独自跑路。然而秘书万万没想到这个女人竟然如此心狠，她觉得秘书知道的太多了不能留，于是干脆在半路上把对方推下楼摔死了，然后飞速跑到直升机上准备离开。结果这里也有蛇，女老板最后自食恶果摔下楼，死无葬身之地。另一边的幸存者们也再次遭到了大蟒蛇的攻击，他们只能夺门而逃，最后一路来到天台，并找到了停留在这里的直升机。非常幸运的是，阿伟以前是飞行员，他会开直升机，但是直升机只能坐下四个人，所以他们得分批走。还没等大家离开，大蟒蛇就带着蛇群赶了过来。眼看情况危急，大家只能到天台上的仓库里寻找一切工具当武器。保安大哥喷洒汽油，阿伟紧跟着扣动猎枪，成功击退了小蛇。现在只剩下那条大蟒蛇了，这家伙皮糙肉厚，不怕子弹。最后保安大哥牺牲自己为阿伟争取到了一些时间，他果断跳进了直升机，然后一头撞向了大蟒蛇，准备跟他同归于尽。最终保安大哥和阿伟以自己的牺牲换来了其他人的平安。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本片片名《人蛇大战》是一部最新上映的惊悚冒险电影，可能限于成本的原因，影片剧情上漏洞百出，很多场景更是不符合逻辑，给人一种强行拼凑上去的感觉，特效更是不忍直视，好在节奏把控上还说得过去，也能看出演员在努力的演好角色，所以喜欢的小伙伴还是可以支持一下哦。